这种感觉像玩 Free Fire，我要玩这机器大师小队。一开始说应该这个金字塔那边哦，然后没有了，上面。不要，我可以自己杀掉它。来，哦，假的。哎，我按键是卡住。假的。烂键，烂。不要理我哥，看吧。吃药，反正要吃药。看到。不要逼我大小条。MP40。这里一个。哦，看到了。不要理啊，他是我哥，他能吵。
宝 T3。是哦。杀！吃掉！是呀，对呀。哇，太烂了！踢掉，踢掉。哎，不要动，等一下哦，不要踢掉，不要踢掉。那你再发一次。拿吧，等一下，我再发一次。哦。哪个？那个钻石吧？没有，我刚这是什么东西？我刚刚本来打算问那个有没有通的。哎，你要让我弟啊，今天什么都在这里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赞和订阅，那就拜拜喽。